看到是现在诈骗集团的手法是持续在进化，警方就查出来了。这一次呢是39岁的陈姓女车手，她会故意打扮成 OL 的装扮来避人耳目，骤去领钱，而且总计是超过了2亿5000多万。说黑丝袜 OL 打扮女子一开车门，埋伏远警立刻一涌而上抓人。不要动！不要动！不要动！警察不要动！仔细看这名女子，灰色背心、短裙配黑丝袜、高跟鞋，穿的就像一般上班族 OL 套装打扮，一看就像个女会计。但她其实担任多个诈骗集团车手，提领过的诈骗金额约有2亿5000万。警方指导投资诈骗集团据点取出大量现金，桌上1000元现金一叠10万元，就有好几十叠，至少数百万元。警方查出这个投资诈骗集团成立人头公司后，到银行开户，用股票投资做幌子行骗，还教导28名被害人用缴交贷款名义汇入人头公司账户，诈骗了约1亿2000万。车手在伪装成人头公司会计人员，到银行临柜提领大额不法所得现金。39岁陈姓女车手超大胆，每次都提领400万以上赃款。银行关怀提问的状况之下，他就说这是公司货款，那银行应该也会相信，一定大概都数百万，大概从400至700万左右不等。诈骗集团17名成员侦讯后，通通移送法办。诈骗集团守法推陈出新，跟警方斗智，民众自保只能多查证，小心再小心。记者胡杰伦、许家诗台中报道。